2个月前被自家的狗抓到出血，他爷爷认为自家的狗没病毒没事儿，就没去打预防针。这2天学校开学了，孩子发病学狗叫，可怜孩子以后只能绑住，在家里生活直到死去，真的很心酸。所以大家有养狗养猫的人，请看好，不要害人害己。